你想过没有，在3000多年前，有这么一位女性，她的权力大到能指挥千军万马，可她的名字却被历史的尘埃掩盖了整整3000年。今天，咱们就一起来揭开这段被遗忘的传奇。在咱们正式开始之前，先来做个思想实验，怎么样？假如历史上最牛的军事将领之一其实是个女的，那历史会怎么写她呢？你看，这个问题正好就是咱们今天要聊的这个故事的核心。好，那这个跨越千年的谜团，咱们得从哪儿说起呢？时间得拉回到一个离我们更近的点，1976年，中国的安阳。当时有一对考古学家正在商朝的古都，也就是殷墟附近进行勘探工作。但当时谁都没想到，一次看起来普普通通的挖掘，马上就要变成一个足以改写历史的惊天大发现了。他们发现了一座王室古墓。最让人不敢相信的是什么呢？是这座墓已经被封存了超过3200年，居然完好无损，一点儿都没有被盗墓贼光顾过。这简直就是个完美的时间胶囊，把3000多年前的瞬间给原封不动地保存下来了。你猜墓里有多少宝贝？1928件。你没听错，是1928件。光是这个数字就足以说明墓主人的身份和财富绝对是顶级的。咱们具体来看看到底有什么宝贝。你看有4680件青铜器，这在当时可是权力的象征。还有755件精美的玉器，564件各种各样的骨器，小到发簪，大到箭头，甚至还有差不多7000枚海贝，那可是那个时候的硬通货，就是钱。这里的每一样东西其实都是一个线索，帮我们解开墓主人的身份之谜。那么问题就来了，能拥有这么多财富、这么高地位的人到底是谁呢？当时整个考古界都想知道答案，而所有这些文物就好像一个巨大的拼图摆在了所有人的面前。不过你可能想不到，最后揭开谜底的关键还真不是这些价值连城的宝贝，而是另外一种看起来没那么起眼的东西。这就是甲骨。这玩意儿是干嘛呢？简单说，就是商朝国王用来算命的。他们把问题刻在乌龟壳或者动物的骨头上，然后用火一烧，看上面的裂纹来判断吉凶，觉得这是老天爷给的答案。所以这些甲骨不光是占卜工具，更是当时最原始、最真实的历史记录。于是考古学家们就把墓里青铜器上的字跟之前出土的成千上万片甲骨文挨个去对。你猜怎么着？经过一番努力，一个名字反反复复的出现，终于浮出了水面。这个名字的主人，哇，简直就是一位被历史尘封了3000年的女战神，一位名副其实的铁血将军。她的名字就是妇好。所以妇好到底是谁？这么说吧，她首先是商王武丁的老婆之一，但你可千万别以为她就是个普通的王后那么简单。她牛在哪儿呢？她还是个战功彪炳的大将军，一个能跟神沟通的大祭司，甚至还有自己的封地，是个不折不扣的女富豪。甲骨文上记着呢，富豪曾经一次就带了13000人的大军去打仗。13000人，这是什么概念？在那个年代，这基本上就是整个国家能拉出来的最大规模的军队了。而这支军队的总司令竟然是个女的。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啊。咱们来看看这张图就更清楚了。一般的商代男性贵族下葬的时候能有几十件兵器陪葬就不错了，你再看妇好这边130多件，别人最多带一带地方部队，妇好呢直接指挥国家主力军团。别人可能主持个小仪式，妇好主持的那都是决定国家大事的最高祭典，这完全不是一个级别。而且你别以为妇好只会打仗，他的厉害之处可远不止这些。作为一个大祭司和领袖，他的角色同样是至关重要的。你看甲骨上就有这么一条记录，翻译过来就是商王亲自占卜之后说，妇好会顺利生下一个好孩子。这短短一句话信息量可太大了。你想想，他生孩子这么私人的事，都得国王亲自来占卜，祈求神灵保佑。这说明什么？说明他在国王心里，在整个国家的分量那是非同一般呢。所以你看，妇好这简直就是个全能型选手。作为将军，他南征北战，保家卫国；
作为大祭司，他是人与神之间的沟通桥梁；作为一方领主，他还管理着自己的土地，是国王最能信得过的左帮右臂。可以说，军权、神权、财权他都有。那聊了这么多，咱们就得问了，富豪的发现到底牛在哪儿？为什么我们今天还要花时间来讲他的故事？他的重现对我们又意味着什么呢？咱们顺着这条时间线捋一下他的传奇一生。大概在公元前1250年，他叱咤风云；到了公元前1200年左右，他带着无上的荣耀下葬，然后就是长达3000多年的沉睡，直到1976年，他的墓才被我们幸运地发现。可以说，他的故事彻底改变了我们对那个古老世界的看法。那么，富豪的故事到底告诉了我们什么？我觉得至少有这么几点非常重要。第一，他的墓保存得太好了，简直就像是给我们打开了一扇窗，让我们能清清楚楚地看到商代王室到底是怎么生活的。第二，他的人生就是一个铁证，证明在那个遥远的年代，女人也一样能凭本事站上权力的巅峰。最后一点，也是最重要的一点，他的存在直接挑战了我们过去那种古代女性地位都很低的刻板印象。这就让我们忍不住去想一个问题，在那么长的历史里，那些被记录下来的故事，是不是只是冰山一角？历史的长河里，到底还藏着多少个像富豪一样被我们遗忘的了不起的人物呢？这个问题可能永远没有标准答案，但它绝对值得我们一直去寻找、去探索。